工作空间真的只能是一成不变的方格子吗？来自奥地利的家具品牌给了办公室一个全新的答案。这是一套完全不需要工具的办公系统，没有螺丝起子，没有电钻，只靠双手就能自由拆解重组。上午是安静专注的个人角落，下午变成讨论用的开放式会议桌，空间跟着工作的节奏一起移动。在这里，每一个人都能参与空间的决定，你不只是使用者，也是自己工作环境的设计师。当混合办公成为日常，我们走进办公室里，早就不是为了打卡，而是交流。可重复使用、反复重组，也让家具陪我们走得更久，也是一种温柔但很实际的永续。如果你的办公室开始变得沉闷，也许不是人类了，而是空间忘了呼吸。留言打想看完整文章，我把链接贴给你。